都说我是天生童姥，因为12岁的我健步如飞，吃东西胃口超级好，偶尔还会开摩托车欺负别的果果。因为我爸爸平时都很仔细的照顾我的饮食起居，保证我的身心愉悦，定期带我去体检。目前身体都很健康，唯一问题是太胖了，要减肥，但少吃是不可能的了，只能加强我的运动量，希望我健健康康的活到35岁。